六号上午，台北地区下雨，但在小鬼追思音乐会场外，已经有百位粉丝提前排队，还有粉丝前一天晚上七点就从中立赶来，下班直接就狂奔过来了。七点啊，然后就是因为想要纪念自己心爱的偶像，还是会吃不下啊。对，从国中的时候，快十年了。不少粉丝都是彻夜排队，还有特别印制1000份手幅要发送给其他粉丝。六号晚上举办的追思音乐会将由吴宗宪跟 Kid 主持。玩小鬼的隔天，终于玩很大，第一次录影，这样。那录什么呢？我们到现在都不知道。然后我跟 Kid 我们也开了会，两个人都没有想法。那就让制作单位去继续努力这些。小鬼生前人缘好，将有数十位新友，包括杨丞琳、萧敬腾等人出席追思音乐会，同时也会演唱小鬼的歌曲，最后压轴合唱这首歌。我们要一起登上最高峰。在卓尔后刺上一颗红色爱心，以及哥哥小鬼的出生及逝世年份，右耳后方的黄色笑脸提醒自己要开心，并成为跟哥哥一样的人。温暖的背后含义让不少粉丝很感动。记者彭以德、陈莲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